大家好，欢迎本期的业余开箱。这台是香港车展展拿到的 Inno64展会限定的 Liberty Walk 的 R35。盒子早前已经拆开看过一遍了，其实当时主要是为了看有没有隐藏，结果都没出隐藏，所以就一直没有下板，车子还固定在螺丝上。今天专门来完成下板，把车从底座释放出来。OK， 我们看到 Inno 这个盒子还是会有这个 Liberty Walk 的纸，我有好多张，好喜欢这种。OK， 我们先浅看一下这个带着盒子、带着这个亚克力盒的这个车。OK， 我们现在可以打开看。我们看到板上有 Hong Kong Toy Car Salon 2026 Event Edition 的这个标志。好，现在我们下板。OK， 成功把螺丝钉拧下来了。好，我们拿手上近距离看一下。OK， 我们全车电镀银搭配，黑色的车顶的 LB 宽体 R35， 全套的 Liberty Walk 的宽体包围，机盖的开孔，宽的轮眉，巨大的双层竞技尾翼全部还原了。好，我们放大再看一下近距离。风挡上方印有 Liberty Walk， 车身大的 LBWK 的标识，侧裙印有标语 Imagine all the people living life in peace， 还有5号的赛车编号的贴纸，轮胎也印有东洋的字节，整体是完整的 LB 赛车化涂装，姿态也很低趴。看屁股也是经典的 R35 的4灯跟排气。好，我们放下来看一下能动不？后轮还是有点卡轮，跟我之前的 Inno 基本上一模一样。OK， 大家注意一下我左手大拇指这位置 ，OK， 就这时候掉了个小零件。当时还挺懵，然后放大看一下，当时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然后这里确认了一下，是左侧前铲的一个小风刀，直接把这个突出的这小叶片给碰断了，掉下来了。后面自己用胶水粘回去修复好，但修复的位置还仔细看的话，还是有一点残留的胶印的痕迹。其实再仔细看的话，也能看到电镀漆面表面会有一些小疹子、小颗粒。其实这个是真空电镀工艺的通病，不是个案。哪怕是展会限定的版本，也很难避免。OK， 我们来静静欣赏吧。If you know how they living.